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六哈。大家最近应该很常在吉隆坡市区看到所谓的共享电动滑板车，特别像是紫色的 Beam 啊，他们电动滑板车应该看了不少。但是呢，看得多并不代表有很多有体验过。那今天这支影片呢，就是带大家来体验看看这个 Beam 的电动滑板车它是怎样运作的，要怎样使用。那后面我会跟大家聊聊看啊，到底适合怎样的人或者是怎样的场景去使用它。那这里呢，我们就透过 APP 直接找到了几台这个 Beam。混入了一台，别加了，不过不用紧哈。我们今天的重点呢我们来找一辆，我们先从它开始啦。首先，我们来快速看一看Beam电动滑板车外观的部分。右边这里是加速的按钮，左边是响铃，还有方向灯。那前后的各有一组啊，可以让前面跟后面人都可以看到。那除了方向灯以外呢，它前后都各有配备了它的车灯。那机身上的部分呢，就有两个黑盒子，是 IoT 设备，可以随时检测每一辆滑板车的位置和电量等，方便我们查看，也方便工作人员进行管理。如果你想要使用 Beam 的这个电动滑板车呢，首先就必须要安装他们的 APP 啊。点开 APP， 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最直观的就是它会先显示有什么地区是可以骑 Beam 的啊。要注意哈，并不是什么地方都可以骑的啊。那就给你画清楚，比方说我现在在的这一区不给 Beam 档啊，它是可以去骑车的，所以它这里是白色的。如果是在其他地方它不给你骑，它就画这种斜线啊，你就不能在这边骑。那这里呢，另外一个功能呢，就是让你看看哪里有Beam的电动滑板车。像我刚刚从这个大 MRT 上来Bukit Bintang这边的时候呢，啊，那边附近其实是没有电动滑板车的。那我们是靠地图上面的这个指引来到这里才找到这几辆啊。那在这里的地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它可以让你查看各个这个电动滑板车的一些续航和电池状况这样子啊。你去点就可以看到它的续航只剩下11公里哈，它的电量只剩下一半哈，四格只有两格。啊，上面还会显示这个价格啊，可以看到unlock 不需要花钱 ，unlock 了过后呢，每分钟要花4.5毛，然后这里呢，我再点一个满的，啊，满四个电的，它就可以骑21公里啊。比方说你现在看到这一辆，哇，电池是满的，可以骑20多公里，你很想要，但它离你很远啊，你怕你走到那边的时候，别人就已经先预约走了啊，你可以先按这个 reserve 啊 ，reserve 住那辆车啊，就可以在那边等你，等到你来啊，你再扫描然后拿走车子这样子。那可以看到呢，每一辆电动滑板车上面他们都有一个所谓的 QR code 啊，这个 QR code 呢就是让你啊扫码了之后呢，就可以 unlock 它去使用它的啊。我们这里呢回到 APP 上面，啊，我们按一个 start trip 啊，可能会教你哎，记得在这个范围里面骑啊，然后记得要去找 parking 啊，啊，讲找 parking 的部分呢，我们后面再来谈。电池太低，慢了啊，我们要换一点。OK， 我们只能换一台来使用啦哈，我们卡掉这台。那刚刚在走过来的路上呢，我们思考一下，发现我们刚刚其实一开始那个做法呢有一点点失误啊。首先呢，其实你应该是要在地图上面呢找到，像我这里呢找到这一辆还是满电的一台。你除了 reserve 以外呢，你还可以按这个 ring 啊，可以听一下，有点要一点时间啊。你看嘛，这台发出声音就代表说这一台就是我想要的那一台满电的电动滑板车哈，这样子大家就比较不容易哈，就是踩到雷啊，选到那一台是没有电的这样子。那现在这一辆呢就是确定没有问题的哈，我们这里像刚刚的步骤一样，我们直接 start trip 哦，我就已经可以了哈。那我这里呢把那个中助力就可以把它拉起来，你就可以用了。好，我们走啊，可以，终于可以骑了。哦，塞哦。接下来简单说一说它的驾驶方式。首先你需要一只脚来简单的助跑啊，这时候呢你感觉到滑板车有点动力的时候呢，你的脚就可以回到踏板，然后按加速键直接加速走人啊。整体来说呢还是很好上手的，只要维持身体平衡跟双手稳健就能稳稳的直接开。不过呢，由于法律规定不能在马路上骑，人行道空间既不够又很怕容易撞到人，所以空间稍微小一些的时候或者是人多点的时候就很考验驾驶技术啦，要不然就是要乖乖的停下来推车了。据说呢 ，Beam 的电动滑板车的时速最高可以达到每小时25公里，但是呢，它会根据地区或状况不同的进行限速。那然而呢，不要看这个配置好像很丰富，实际上呢，在街边找到的并不是每一辆都有那么完整的设备。像我自己找到的是没有方向灯、刹车只有一边的滑板车，只能说能不能找到这个配备完整的，还全看运气。OK， 在你骑完之后呢，想要找地方 parking 的时候呢，你可以看一下地图上面很多紫色的圈圈啊，这些紫色圈圈就是可以 parking 的地方，所以你只要在那个紫色圈，像我在这里啊，然后找个地方我在这里停下来啊，你停了之后，你很确定你不想要再骑了哈，就想结束啊，就按 end trip，
蓝绿上面就会提醒你哈，你有没有扒对地方啊？没有扒对这个紫色圈圈里面哈，有，然后就 continue to entry， 这样子就结束了哈，就跟你收钱那些这样子，然后最后他可能会要求你拍张照，然后这里 take the photo， OK， 那就可以了。那在我体验这个 Bin 的电动滑板车下来呢，我想了一想，我就两个场合是最适合使用像这样子的这个共享电动滑板车的。第一个呢是在节假日的时候哈，你去到公园，你想要骑一骑电动滑板车，兜兜风，散散心。那我觉得电动滑板车像 Bin 这样子的，你就不需要自己花大钱买一台新的啊，同时呢你这样子租借去使用，那它的费用也是一次性结算，啊，也不用把它带回家，我觉得也是一个蛮方便的选择。不过呢这样子做呢，你就必须要注意，像我前面影片也有提到，不是每一个地区都适合使用这个 Bin 的电动滑板车的，所以你可能要先查看一下你很常去的那些公园到底支不支持 Bin 的电动滑板车。第二个场合呢就是所谓的微通勤啊，比方说某个地点你坐车或者大概过去，你觉得好像又不没有到那么远哈，啊，比方说一个地方走路你十分钟到，你懒得走这十分钟路，那你可能骑这个 Bin 的电动滑板车可能五分钟啊，你就可以到达你的目的地啊。那再这样子下来呢，我算可能刚刚我们一分钟四毛半嘛哈，那五分钟下来呢，你大概就是两块多一点，那怎样看都比大概还要便宜的。那所以呢，就是在这种微通勤的情况下，也是大家可以考虑的部分。那虽然说我们刚刚提到两个很适合使用 Bin 电动滑板车使用场景，但是就我来看呢，总体来讲 Bin 在马来西亚的使用还是有很多限制的。首先第一点是我觉得马来西亚的这个人行道的法规化并不是那么的完善啊，很多地方的人行道其实非常的窄啊，像我们在 Bukit Bintang 这里那么狭长那么宽阔人行道其实是不常见的。那这样情况下呢，你骑其实是很难骑的啊，很容易撞到人还是怎样，骑起来也不太自在。再来呢就是很多这个人行道呢还也不连贯啊，像我这样子骑一骑一下子就到马路，我就必须要停下来推车过去啊，这样子来说其实也蛮累的，那我是不是直接自己走路会比较好一点。那再来呢就是很多人行道本身也是凹凸不平啊，骑起来会抖动抖动的啊，那也是不太安全的样子啊，这就是一个主要的点。那第二个主要的点呢就是在于说呢，哪怕现在就是法律已经有给你说哎，你可以在人行道骑还是怎样，但是并在吉隆，光是以吉隆坡市区来讲，其实很多地方还是骑不到的。那特别像是我们的我自己上班的公司附近呢，其实就是很靠近 LRT， 那我自己上班的习惯就是搭 LRT 到附近，然后再走路到公司啊。那个走路的过程大概有十分钟左右，那在这十分钟走路的过程里面其实可以经过非常多的人行道，但是我的公司附近的地方其实不能骑这个 Bin 的电动滑板车的。那明明有具备很好的条件跟很好的这个需求，但还依然不能支持，那我觉得这是很可惜的地方。那希望 Bin 未来可以去增加这一个更多可以骑的地区啦。就这样子，本期影片到此为止，小朋友不妨点赞订阅分享我们的这个视频啊，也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以获得最新的科技资讯。我是阿烈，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